台湾也有迪士尼主题列车，还可以唱歌哎，对，他在跳台语歌没错。开箱环岛之星梦想号，6点的车真的有够早。总共8种不同彩绘设计，而且每个车厢都有不一样的主题哦。真的是由里到外，从上到下都是满满的迪士尼耶。米奇车厢也太好拍了吧！但其实我完全冲着小飞象去的，呵呵，有够可爱。饮品无限畅饮，但那个小蛋糕，8台车厢是奇奇弟弟，采光超好，随便拍都像在拍广告。哇塞，我真的是在看日出诶。来唱 KTV 醒醒脑，这个人是把自己当明星是不是？夸张！为什么每个小孩都会唱孤勇者啊？好想继续环岛哦，南回那段很漂亮诶。有兴趣的话，请 Google 环岛之星就有购票资讯咯。